这算不算江浙沪货运界的半壁？是不是都在了？有地方。青春没有售价，牛马还是在下。大家好，兄弟们，这里是浙江省宁波市的镇海区。兄弟们，恁两弟昨天为了躲避台风，连夜从舟山空放到了镇海区的骆驼镇。咱今天的任务就非常简单了，不管啥活，只要能让我突围出浙江就可以了。收拾好了床铺，先把昨天晚上剩的茶叶水灌到瓶子里，然后放到冰箱里冷藏起来备用。再顺手泼上一杯茉莉花茶碎片，就可以喝着茶唱着歌，轻轻松松把单接了。兄弟们，不负众望呀，下午的1点40，终于是接到运输任务了。走吧，装货去。咱这单活的装货地离我有66公里。是的，你没有听错，恁两弟现在为了躲避巴威突围浙江，也是有点饥不择食了。今天宁波的天气比亮嫂的脸变得还快，一会小雨，一会大雨的，雨刷都有点忙不过来了。咱这趟运输任务拉的3个吨袋，东西看似挺大，实际上没啥重量。2个年轻的小伙子很轻松的就给他抬上车了。货装好了，兄弟们，500公斤的塑料件，走吧，干就完了 ，Go！兄弟们，知道我这趟活是送到哪里的吗？是不是有人会说肯定是送到苏州的？如果你要是这样想的话，那你就想对了，没错，就是回苏州的。兄弟们千万不要以为我想回家，其实我就单纯的为了躲避巴威。我从余姚西上来了高速，就感觉这个风越来越有劲儿了，大风裹挟着大雨，吹得我是一晃一晃的，就像某酒某店的吊床一样，还怪有感觉的呢。兄弟们，我一直以为台风的速度是很快的，今天我才发现，就算是强如巴威，那也没有我快。进来了江苏地界，风小了，雨少了，我又感觉我好了。快下高速了，还是老规矩，进趟服务区，干不干啥都无所谓，就是单纯的想进来看看。5块7毛9吗？对。还送东西不？送啥？香烟。好，不用买。嚯！395。油加好了，弄了一包小龙。这也太过分了。油加好了，心里正美滋滋呢，没想到接了个电话，把我火热的心直接浇灭了。咱车上的货今天卸不了了，不过客户同意给咱加点费用。听到这个话，刚浇灭的心火一下就复燃了。不卸就不卸吧，我也没想着今天卸，因为我的楼友小目标还等着我吃饭呢。来到了江阴老王这里，天也彻底黑下来了。天黑就是下班的信号，又到了寻找快乐的时刻。我们一群年轻人在一起，除了快乐就剩下快乐了。美好的时光总是过得飞快，一转眼就来到了第2天。研究了一下阿杜的新车，我就得赶紧去送货了。兄弟们，现在已经是早上的10点17分了。昨天也吃了也喝了，咱也该去干活了，把咱这个车上的货给他送掉。走吧，赶紧完了。咱车上的货是送到苏州市相城区北桥镇的。昨天客户给加了点等候费，我又跑江阴蹭了顿饭。本来我还想吃了午饭再去送货的，但是客户比较着急，那就只能放弃了。来到了卸货地，送货人已经眼巴巴的等了很久了。咱车上的东西不多也不重，2个大哥卸货，扭脸就搞定了。货卸完了，兄弟们。我现在的位置是在这个苏州的北桥，离家只有10来公里，20公里，而且今天还有大风，所以就不接单了，放空回家给亮嫂报道去 ，Go Go Go！ 臭不要脸！最近好多兄弟都在私信问我，这么多货运博主都换车了，我什么时候换？说心里话，我还是比较纠结的。我的这辆福顺才刚满周岁，开起来还不错，也不怎么费油。现在换的话，代价属实有点大了。我想我还是再等等看吧。万一他们谁再换的话，那我就给他们换换，捡他个漏。这都是智慧。哎呀嗨！到家了，兄弟们，脱了咱的帽子，回家给亮嫂报道去。今天是礼拜天，也是我小侄女的生日。我哥、我弟一家人都来我妈这里吃饭了。
说心里话，我们每天在外面吃苦受累，不就是为了家里人过上好日子吗？是的。看着一家人有说有笑，我就感觉无比的幸福。吃完了饭，坐上了亮嫂的车，咱就可以回家洗澡睡觉了。行了，兄弟们，下期再会吧。啥也不是，散会。